男左女右，男左女右，好来，这个新郎往后退一点，新娘的肩膀挡住新郎的肩膀。为啥要一前一后？我们不想，我们想并肩战斗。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婚姻的意义变得不一样了？怎么也没想到会闹成今天这样。婚后的你好像跟以前不大一样了。孩子本来就是两个人的，总要有一个人多付出一些吧。 女人结婚生子之后，是不是会放弃自由？谁规定的非得男主外女主内啊？男人在婚后把重心放在工作上，是我们的错吗？一个男人事业要是不成，这就是这个男人的原罪。男人当了爸爸，选择照顾家庭不可以吗？这么多年，你从来没为孩子的事儿请过一次假。每一个把孩子扔在家里出来工作的金融街妈妈，都应该是一样的。有人说婚姻就是各取所需，有人说不结婚。 人生就不完整。结婚这件事情上，我肯定不能妥协。现代社会，结婚一定是亏本的。就分开吧。很多时候，我们明明是在重组偏见，却自以为是在思考。我真的很热爱这份工作，但我不想再做一个全职妈妈了。我应该坚定地活成我自己期待的样子。你为家、为孩子、为我付出了一切。 给我一个为你的成功喝彩的机会。安于家庭，或是重回职场，每种选择都可以光明万丈。这样，婚姻是两个人的事情，你会怎么做？你会怎么做？